Hello，大家好，我是 Winsky， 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的趣味验证码的系列课程。在前几个节课当中呢，我给大家讲了一下我们几个基本的 UI 控件的使用，包括 UI Label、UI Button， 还有 UI Text Field， 哦，还有一个 UI Image Wheel。那几节课讲的会相对详细一些，然后因为是基础课程嘛，然后这节课我会给大家简略的讲一下其他的一些控件的应该说是作用吧。我不会给大家去讲详细的使用方法，但我会告诉大家这些 UI 控件是做什么用的。我们还是看一下之前的那个继承关系，这里面其实就基本上是所有的我们 UI Wheel 的一些基本组件了。UI Window 是我们整个应用的一个页面的载体，然后是在显示在我们应用的最下层的，然后刚才之前也给大家看过，就是我们先来这样吧，我们打开我们的工程，然后我跟大家一个一个来说。我们运行模拟器，OK， 然后我们来使用我们的打沙器。大家可以看到，在最下面的这一层就是一个 UI Window， 然后它是承载我们整个一个应用的页面的，然后在上面就都是 UI Wheel 了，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它都叫什么 UI 什么什么 Wheel，UI 什么什么 Wheel。然后上一节课给大家讲述的这个 UI Text Field。大家可以看到 UI Text Field， 然后它中间呢包含了一个 Label， 对吧？然后之前也给大家说过。OK， 然后我们还是继续我们这个 Note 来给大家讲解。UI Label 我们之前已经说过了，用来显示文字。然后这个 UI Picker Wheel 呢，它是一个用来显示就是显示日期的。大家可以想。就是想一下，我们在 iPhone 上面，当你去设置日期的时候，你点击，然后下面会弹出来一个可以滚动的选择日期的那个 wheel， 就是这个 UI Picker wheel。然后这个 UI Process wheel 呢，这个就更简单了，它是用来显示我们那个下载进程啊什么的，就是大家可以看到一个蓝条，然后读百分比，就是这个 UI Process wheel。这个 Activity。Indicator 呢，就是转的那个菊花，大家应该也都非常常见。然后 UI Image Wheel 讲过了，然后 UI Tab Bar 这个是我们那个应用下面的那个最下面，一般情况下某些应用会有四个，比如说什么我的啊、首页啊这样的那个空间。然后 UI Toolbar 这个就是跟这个 Tab Bar 有点相似，只不过它是用来显示一些工具的。比如说显示一个什么放大镜啊什么的，这个我感觉这个控件现在用的好像已经不太多了。然后这个 UI Navigation Bar 呢，就是我们上面大家看到的这一条，就是这个东西，它上面会有一些返回按钮啊，然后还有一些我们这个当前页面的标题啊，这个东西，这个就是 UI Navigation Bar， 然后它会被包含在我们这个 UI Navigation Controller 里面。当你把我们的一个页面放在这个 Navigation Controller 里面呢，它就会显示一个这个 UI Navigation Bar。然后下面还有一个 UI Table Wheel Cell， 这个是给我们的 Table Wheel 使用的，就是每一行就是每一个 Cell。然后 Action Sheet 是下面弹出来就是从我们一点，然后从下面弹出来一个，这应该怎么说啊？反正大家一般就管它叫 action sheet， 然后它上面会有一行一行，然后最下面有一个取消的那个东西。然后 alert wheel 呢，是我们在屏幕正中间弹出来的那个提示框，就是说比如说你是否要下载啊，然后你是否要给我们评价啊，然后有一个确定有一个取消这个按钮。scroll wheel 呢是一个滚动页面，就是所有我们看到的在页面上你可以上下滚动的页面都是用这个 scroll wheel 来实现的，然后它包括 UI table wheel 和这个 UI text wheel 都是继承自这个 UI scroll wheel 的。search bar 是用来实现搜索的，然后还有 UI web wheel， 这个就很简单了，它是用来显示网页的。下面就是我们的另外的一些，然后我们之前给大家讲了 UI button， 它继承自这个 UI control， 然后还有 UI text field， 然后 UI date picker 呢是用来显示日期的，
然后这个 UI Page Control 呢，就是我们可以左右滑动的一些上面或下面会有一排小点儿，然后你每滑动一下，那个小点儿会变化的那个空间。然后 Segment Control 呢，是一个可以，它是多个按钮连在一起，然后呢，它们这些按钮之间是互斥的。我点其中一个按钮，其他的按钮就不会被选中，就是这个空间。大家这些基本控件，大家都可以在基本上所有的应用里面找到它们的身影。所以我在听完这节课以后呢，大家可以去打开一个应用，然后自己去思考一下，它这里面这个应用里面的那些控件呢，用的都是我们的哪些控件。然后 slider 是那个可以滑动的那个滑块，然后 switch 是一个按钮。大概就是这样的情况，这就是我们不能说所有的吧，应该是我们大部分的 UI 控件都在这里面跟大家简单的说了一下。然后一些比较主要的呢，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还是把我们的这个 Interface Builder 打开。我们来大概看一下这一些控件。首先这个 UI Wheel Controller 这个在之前的课程中给大家说过了，它是我们页面的一些载体。然后 Navigation Controller 这个就是我们上面的这个带返回按钮的这个东西。然后下面Tab Bar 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它就是一个，诶，怎么拖不出来啊？它就是下面的那四个按钮，然后它也是一个 controller， 所以我们没有办法拖建，它并不是一个 UI 控件，这个是已经封装好的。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下面，UI Label 给大家讲过了，UI Button 讲过了，这个 Segment Control 它是一个互斥的一个按钮的一个组合，然后它可以两个点一个点一个，然后 Text Field 讲过了。这个 slider 它是一个可以左右滑动的一个控件，switch 是一个按钮，它是一个开关，然后呢 activity 这是那个转的菊花，然后 page control 是一个好，就是这大家可以看到，这样都可以比较明显的看到。OK， 然后这个就是那三个点可以左右滑动。然后这个呢是这个刚才没有讲到过，它就是一个加减号，用来比如说加一减一，然后这些会是一些 iOS 9的新特性，这个就不会给大家讲解了。然后下面还有这个 table wheel， 这个会占据全屏的，所以我们先看一下现在这些吧，然后我们可以运行一下模拟器看一下效果。我们拖拽了一大堆控件出来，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segment control 是可以这样单选的，然后呢，我们的这个 slider 滑块可以滑动，然后这个开关可以开可以关，然后呢，下面这两个都是需要用程序去进行它的一些控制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大家看不到效果，就不给大家展示了，因为我们这节课本来就是大概的说一下各个控件的作用，然后 table wheel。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组件，然后我们应用里面的基本上大部分的页面都会用到它，因为我们应用很多情况下都是去展示一些一行一行的数据，大家也应该自己会有一些感受吧，这个在很多应用里面都有它的身影的存在。我们运行一下模拟器可以看到，这个看到了吗？这个 UI table 就是这样一个，它是一行一行的，然后可以滚动的这样的一个视图。然后我们删掉它。这个 table wheel cell 呢，就是跟我们这 table wheel 是配合在一起使用的。然后 image wheel 这个给大家讲过了。collection wheel 这是一个高级控件，它可以，它比 UI table wheel 的功能更加强大一些，但是它们是一个比较相似的东西。UI table wheel 只是多行一列，然后 collection wheel 呢是多行多列的，所以它比 UI table wheel 更加强大。text field text wheel 这个是用来显示大量文字的，就是说我有很多行的文字，我们可以用这个 text wheel 来显示。 scroll wheel 是一个滚动的页面，然后这个我们的 collection wheel 还有那刚才 table wheel 都是继承自在这个 scroll wheel 的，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还有什么 picker wheel 和这个 date picker， 然后这个就是我可以拖出来一个，我们大概看看效果，它也是一个就是一
一个比较复杂的组件，然后可以这样来选择日期和时间，是苹果帮我们封装好的，我们可以非常简便的去使用它来处理一些需要选择日期的东西。嗯 ，Map 还有一些地图啊，下面的这些呢就是一些比较复杂的东西了。Web View 这个是用来显示网页的，我们可以直接给它一个网址，然后它可以把这个网页给我们显示出来，然后也可以显示本地的 HTML 文件。下面的这一部分东西呢，我会在下节课程中给大家大概说一下，但是不会详细的讲解，它是实现一些手势的。就是说我们可以用这些控件，然后让这个页面响应我们的一些手势，比如说双击啊，然后放大缩小啊，这样的一些手势。我们再看看别的就没什么控件了，大概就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这节课呢，就是把各种各样的控件给大家做了一个大概的展示，然后让大家有一个比较直观的概念。然后如果大家以后遇到了呢，就可以在脑子里回想一下，我究竟应该用什么样的组件去实现我这个当前的需求。OK， 我们这节课的内容呢，就到这里。然后主要是给大家讲了一下各个 UI 控件的一个大体的一个介绍吧。然后我们用了四五节课的样子，给大家把我们各种各样的 UI 控件然后都介绍了一下。然后我们这一部分的内容呢，在这节课就正式完结了。然后在课后呢，希望大家可以自己去做一些实践，然后去熟悉一下这些控件的使用以及它们的功能。下节课我会给大家讲一下 Auto Layout 的使用方法，也就是我们一个比较重要的特性吧，它是自动布局，然后可以减少我们一些代码上的计算，方便我们去适配不同的屏幕。现在 iPhone 手机，我们要适配的分辨率也比较多了，不像原来只有很单一的一种，现在比如说6 Plus，然后 iPhone 5 iPhone 4这样的分辨率我们都要去适配，所以如果直接用靠代码去计算的话也是很麻烦的，所以我们下节课会给大家讲一下这个 Auto Layout 的使用，方便我们去适配我们的屏幕尺寸。 OK， 这节课就这样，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的课程，然后也希望大家继续关注我的趣味验证码系列课程。我是 Winsky， 大家下节课再见，拜拜。